了，小姑娘？我的车掉了。车掉进去了啊！来，告诉我掉哪儿了？啊？掉这里边了。来，我看看，是那个吗？2个。哎呀，你够不着吧？来，叔叔给你够啊！哎，哎呀呵，好，够着了。哎，给你，好嘞，给你。谢谢叔叔。不客气，来起来。哎呦，这小脏裤子，来，叔叔帮你掸掸啊。来，哎呀，几岁了4岁。4岁，叫什么名字？念儿。念儿。妈妈呢？妈妈。小念。美萍。小东，我能骗你吗？我是从子丹的提包里发现的。哎，老爷子在南方根本顾不过来呀。这吴子丹是个仨脑袋凑不出一根弦儿的主。再说了，我朋友这块地皮又急着想出手，可是生意上的事儿，我也做不了主啊。哎，张扬，我跟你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我是替咱们家这公司着急呀。你呀，哎，什么？那姓黄的他，对，他当时说的话全都是假的。他老婆根本就没有死，我只不过是……我当时绝望极了，真是举目无亲，走投无路。我想过要离开他，也想过要死，可那时候我已经有了小念。这个混蛋，等见着他，我非得给他劈了不可。你不会再见到他了，他已经死了。什么？死了？对，他可能太喜欢钱了吧，做生意的时候得罪了黑社会的人，把命都给搭上了。梅萍，那你以后打算怎么办呢？其实，在一开始的时候，我就想过会有今天，所以除了抚养小念之外，我把所有的积蓄都攒起来，开了个发廊，生意还算不错。姓黄的死了以后，他家里人知道有我们母女俩，就找了流氓3天2头来闹，所以我没有办法，只能把发廊卖了，搬了回来。这么说，美萍姐，这些年你都是一个人在。小娜，这几年的经历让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：人只有资历，才能自己把握自己的命运。而且，我还有小念呢。梅萍，既然回来了，你为什么不回家去呢？赵叔叔还好吗？你想躲着我哥？向东、向娜，你们答应我，不要把小念的事儿告诉向阳，好吗？美萍姐，你不知道，我大哥他……向娜，你陪念儿玩会儿吧，好吗？向东，向阳他怎么了？梅萍，我知道你心里的想法，就冲着我哥当年的做法，如果他是我亲哥的话，我不会让小念认他当爸爸的，因为他有一个妈妈，有爷爷，有姑姑，有叔叔，就足够了。他不配。可是现在，你告诉我，向阳到底怎么了？真的啊，那好，再见，再见。什么事儿啊？这么高兴？哦，我爸过几天来。嗯，好啊，爸早就该来了。
这么大的公司，这么多业务，凭咱俩的经验和能力，怎么驾驭得起来呢？哎，你比如说吧，哎，我有事儿要先走。哎，我知道你为这新建工厂的事为难，我这心里也着急呀。这房地产方面的事儿吧，我也算干过一些，我帮你出出主意。毕竟是咱们自己家的事儿嘛，我哪能让这个当妹妹的一人为难？要不爸回来，嘿，该埋怨我这当哥哥了。这事儿用不着你担心。子弹，跟哥说说，这新建工厂的事儿怎么样了？哎，厂址找着没有？对不起，我没有得到这个授权。无可奉告。站住！授权？什么授权？谁给你授权？这个权利30年前一来到这个世上，上帝就给我了。虽然我得到它整整晚了25年，这3年你不认我这个哥哥，我忍了。我什么事没忍？今天我受够了，这个权利我跟你争。哼，你也配谈情义？赵向阳，你也不傻，不会不知道您在自己亲生父亲面前混成今天这个地步的真正原因吧？吴子丹，你是吴家的女儿，我是吴家的儿子。老天爷定你想独占，老天爷让你过得去吗？胡说八道！你算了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。要想人不知，是除非己莫。这几年你独霸这块大蛋糕，不让我和杨满插手，不就是为了有一天把它完整如初的还给你那个美梦难圆的旧情人吗？你可惜呀，当初蹦出来个我，断了你的梦。他呢，就偏偏不识你这个吴家小姐的芳心，是一心一意的要娶那个嫁了富商的徐美萍。你是藕断丝连，是心有不甘的，想着有一天甩了杨满，和那个赵向东圆梦重温，开你们的夫妻店。你不会让你满意。你说什么？对，他不是我们的亲哥哥，我们也是在你走之后才知道的。知道真相以后，我才明白，为什么我爸我妈从小对他这么疼他，这么偏他。哼。那他现在呢？走了。停下来。他肯定觉得自己特别委屈，是吗？他为了自己，没有什么事情做不出来，这一点我算是领教过了。这些年，我一直在想，为什么？不论怎么说，这20多年，我们才是他的亲人呢。我就不明白呀，他这一辈子所体会的亲情，都是在这个家里才体会到的。可是为什么他知道自己身世之后，会变得这么绝情呢？我一直找不着这个答案。今天，我看见小念了，我忽然有一个想法。美萍，你不能让念儿跟他父亲一样，你知道吗？不可能的。美萍，你听我说，你现在瞒着念儿，瞒着他马上能见到亲生父亲这个事实。现在他还小，以后呢？10年、20年，你能瞒他一辈子吗？如果有一天他知道这个事情真相了，他会怎么样？如果他会跟他父亲怨恨我们一样来怨恨你这个母亲呢？不可能，我的小念不会像他那样。美萍，我从我哥身上，从跟郎健的恩恩怨怨上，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：恨对于一个人来说是最有毒的东西。况且，孩子永远没有罪过的。我不希望一个孩子来替大人分担这份仇恨。你应该好好想想。
向东，我答应你，但是我有个条件，你说，在向阳见到小念之前，他必须为他对你全家的伤害做出一些补偿。梅萍，你得替小念想想啊。向东，我这样做就是为了小念。一个人为了自己的利益，为了自己能够飞黄腾达，能够毫不犹豫地举起刀子，在自己的心口上割掉20多年的亲情，而且丝毫不觉得疼，还不会流血。你说这样的人，他有资格做小念的父亲吗？梅萍，其实，向东，我知道你好心，谢谢。但是我太了解他了。哎，小杨，怎么样？这地方不错吧？啊？哎，我跟你说，我这朋友专门从太白山请了一个看相的项目。你看这地方，紧挨着高速路，这可就是致富路啊！这是黄金宝地。没错，你看，哎，我跟你说，原来这地方都是小企业，农民办的呢。我跟你说，要跟这儿盖厂子，哎，真的没问题。你觉着呢？地方还行，手续呢？这儿呢，这儿在这儿。民国物，放心，全齐了。这要不是手头紧啊，哎，建设用的审批手续呢？手续在呢，拿手找找。在呢。哥，你不是不认我这个哥了吗？你还好吗？我怎么样，你心里最清楚。哎，哥，来干嘛？我没空跟你闲聊，我还有事儿呢。我也有事。我知道你这门槛高，太高了。我无事不登三宝殿，有件事儿想跟你谈谈。别跟我废话，你想说什么我很清楚，都明摆着呢。你不清楚，你什么都不清楚。哼，行，既然你来了，咱们谈谈。当初你离开公司的时候，可是你自愿的，我没逼你。看在多年兄弟的情分上，我还在父亲面前挽留过你，对吧？可你有什么怨，有什么恨，你干嘛不拿到桌面上来谈谈呢？都3年多了，你非在背后搞我的鬼，你不累吗？啊？你说什么呢？说什么我都跟你爸说过，我不想再跟你废话。你什么时候跟爸说的？你都说什么了？你们家的事儿我不想管，我们家的事儿拜托你别掺和，行吗？难道你这心里边，你这小心眼装的只有你自己，别的什么都不装了吗？你少跟我来，又想管我？你现在管不着我。是，看来我今天真不该来。美萍说的对，你不配。美萍，爸，你说咱们小念儿长得漂亮吧？嗯，跟向阳小的时候长得真像。美萍，这些年来你和念儿受苦了，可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们呢？难道你也不把这儿当你的家了吗？赵叔叔，您千万别这么说。好了好了，赵叔叔完全理解你的心情。好在你终于回家了，还给我带回来这么一个好的孙女儿。哎，来好，来给你，
小念，快叫爷爷。爷爷，哎，真乖。爸，梅萍，香娜，呀，小念儿，叔叔，哎，嘿嘿，真乖。爸，怎么样？从天上掉一个大孙女来，好不好？当然好了。哎，这么大的孙女儿流落在外这么多年，我这个当爷爷的都不知道。哎，向总啊，你哥他知道吗？燕儿，走，骑单马去。哎呦，我走。哎呦，动动动动动，动动动动，哟，好不好玩？好玩。还要不要玩了？梅萍，向东，你别难过。其实，我早就预感到事情会是这样的。真的，我太了解向阳了，他根本不配。你别这么说，他就是不知情。你怎么还替他说话？其实，我们现在这样也挺好。小念有我这个妈妈，有爷爷，有叔叔，有姑姑，他会和天下所有的孩子一样，过得非常快乐的。以后，我不想再提这件事儿了，好吗？不过我还是那个想法，我不想让小念重复他爸爸的悲剧。我知道你是好心，但我才是孩子的妈妈，我知道孩子该要什么，不该要什么。二哥，你电话。哎，谁呀？是。喂。向东，我就问你一句话，你答不答应回到公司里来？怎么突然问起这件事来了？你先别管，我爸爸马上就要来了，只要你点一下头，我当面跟他说，让你马上回到公司里来当总经理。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是不是杨满？怎么，怕了？你怕有人说咱们闲话？那好，向东，这么晚约你出来，我就想对你说，我顾不了那么多了，我就想跟你在一起。不管你心里面是不是有徐美萍，我也不管你跟向阳那些恩恩怨怨，我只知道，我想和你在一起，我爱你。子丹，谢谢。子丹，还是把话说开了吧。这几年你过得怎么样，我都知道。可是，你越是这样，我觉得越对不起你，是我害了你呀。像娜说的对，爱情就是这样，死去活来爱上的人，恰恰是这辈子你最不该爱的人。美萍回来了。你走。子丹，你走啊！看看都齐了吧？这价钱上能不能？向阳，你可真是个高手，够黑的啊！再逼着他们压点儿，倒也成。不过啊，我担心这时间上。你可别忘了，你现在关键啊是老爷子来了，横路杀出。这时机可不等人呐，啊！也行，你让他们把转让合同准备好，老爷子可一会儿就到。
杨满，这次的事儿办成了，我忘不了你的功劳。人呢？不知道，说是上飞机了，没接来。向东，向东，吴总，我能跟你谈一谈吗？行，上家里去吧。哎，爸在哪儿呢？你是说你的爸还是我的爸？吴子丹，你要是真的和赵向东串通在一起，背后挑唆爸爸，剥夺我在这个家里的权利，你可别怪我不顾手足情谊。赵向阳，难道你还不明白？如果你还有一点手足情谊，你所谓的权利也不会像现在这样可望而不可及。那爸在哪儿啊？我有重要的事找他。我不知道，我也不想知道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从来没给你争过什么权利，一直没有，以后更不会有。虽然我没有从你身上体会到真正的兄妹感情，可毕竟你也是我父亲的儿子。像你说的，这个家也有你的一份。从现在开始，这一切都与我无关了。哎，你这是？对，我要走，到外国读书去。你怎么你？3年前我本来就要走的，可是我没有走。现在我真的要走，你想知道原因吗？就是为了向东。果然如此。就是如此。我不想看着向东为了你就这样放弃他奋斗来的一切，而你为了所谓的权利，就心安理得地背叛了20多年的手足情谊。我发过誓，我不会让你得逞。我要为向东守住这一切，直到他有一天能重新回来。可是，现在这里已经没有值得我回忆的东西了。在走以前，我想让你明白，你现在所有的尴尬都是你自私和无情造成的。什么时候你明白了这个道理，那你就有福了。等等，提醒你一句，离杨满远一点，他为了钱什么事儿都做得出来。祝你好运，我还是叫你一声哥哥吧。祝你好运，我的哥哥。您是说？对，3年了，我是一直在给向阳时间的。虽然从感情上说，他以前对你、对你们全家所做的伤害，我是绝对不能接受的。可是理智上又告诉我，他毕竟是我的亲生骨肉。我是希望他能从我对他的态度上有所警醒，能够幡然悔悟，能够明白，一个不注重情感的人，必定会被生活所抛弃。可是他太让我失望了。我这次回来，我就是想和你好好谈谈。向东，答应我，回来吧。是子丹让您？不是，
这是我3年来一直压在心里的一个愿望，而且我相信，这也是子丹的愿望。向东，答应我吧。谢谢您，也谢谢子丹。您和子丹对我的感情，我不会忘记的。但是恐怕我无法报答你们，特别是子丹。向东，你的心情我理解。当年我也想过，如果有一天你和子丹……可是向东，难道我的心情你不理解吗？啊，是。从血缘上来讲，我是向阳的父亲。可是从情感上，你难道就不能把自己当做我的儿子吗？能，我也愿意。真的？那好，咱们现在马上。不，吴总，您的心意我领了，这足够了。可是我不能跟您回去。这到底为什么呀？是因为我爸还有我妈，就像您在感情上把我当成儿子看一样。虽然我哥在血缘上跟我们没有任何关系，但是在感情上，我爸和我妈一直把他当成自己的儿子看待。从我爸我妈把我哥抱进这个家开始，就把他当成这个家的大儿子。开始我也想过，也许出于他们本性的善良，把所有的爱都给了这个失去父母的孩子。后来我才相信，慢慢的，这种爱注入他们的心里，在他们的心里边，我哥从小就是他们的希望，是一家人的骄傲，而且也是我和向娜的一种观念。说实话，有好几年我都不明白，为什么同样的孩子会这么有偏有向。但是现在我懂，这是我爸和我妈对生命的一种承诺。当年，我爸为什么同意我用5年的牢狱之苦就换取我哥的前程？他们也心疼我。他们这么做，其实宁愿用自己亲生子女感情的愧疚，也要换取这种承诺呀。吴总，您知道吗？我今天之所以恳求您把实现理想机会给我哥哥，就是因为我希望您站在我爸和我妈的角度上，去兑现这快30年的承诺。向东，爸，锦州，就按向东说的办吧。百川，这一下咱可真的翻身了。狼哥，还是你回来好。都快成我妹夫了，还给我来这套啊！来，坐。哎，君子，这几年多亏了你了啊，要不然这公司早散架了，翻身门儿也没有。狼哥，给你保个证，从今往后，咱绝对踏踏实实的练咱这活儿，啊！这毕竟是咱兄弟10几年的努力，咱一辈子的根基。等这笔钱到了账，该给你小子忙活这婚事儿了。狼哥，着什么急呀？你说什么？你不着急，我还着急把我妹妹嫁出去。我可告诉你啊，这事儿由不得你，你得听我这当大舅哥的，听见没有？成。哎，狼哥，那你跟向娜的事儿，打住啊！狼哥，我觉得吧，回来这么长时间了，你跟向东呢经了那么多事儿，好多恩恩怨怨的，是不是可以重新想想？哎，你要抹不开面，我替你找。行，别着。
跟他没那么多面子可讲。你等会儿我。周哥，够档次啊！是，你现在跟我们这胡同串的不一样了，是不是吴大公子？你喝什么？我请客。算了吧，我不敢喝您这酒，烧我心。那你坐，我还有事儿。嘿，我说你怎么见我就心虚呀？啊？是。从我弟弟死那天算起，10年了，你心虚惯了，特别是对向东，对吧？你怎么这么说话？你装什么傻呀？你要不心虚，能把向东从你们家公司挤得走？那不是我挤走他。赵向阳，你现在嘴还硬啊？我真后悔，3年前我就应该把你送进去。这他妈赵向东这贱骨头，卖了自己在吴氏公司的股份，就换来你这么一个东西啊！我早知道今天这样，就不该让向东去背那杀人犯的黑锅，就应该他妈让你去蹲那5年的大狱，让你那家财万贯的老爹到他妈大牢去认你的亲生儿子。闭嘴！杨哥，算了。赵向阳，你给我记住了，就因为你，我跟向东的疙瘩才拴到今天。不过你别害怕，我不会把疙瘩往你身上拴的，因为你不是个男人，你根本就不是个人，你压根儿就他妈不配。能不能好好清醒酒吧你？走。哎，向大，你来了。哎，到上面坐会儿。不了，这些你先拿着。哎，向大，该请个秘书啊，还是请一个吧。那也是公司的形象啊。要是客户来了也吃闭门羹，多少生意不也跑光了吗？是这样的，向大，我们呢，哦，是狼哥呢，刚谈了一笔生意，所以呢，公司马上就要有钱了。这钱你还是……你先拿着吧，回头算算，连本带利，我算是还清了。往后啊，我跟他谁也不欠谁的。哎，向大，你倒说话呀！啊，行，您这大架就端着，千万别放下啊！人家不是说了吗？你们俩已经谁也不欠谁了，以后就谁也别理谁啊，老死不相往来。你们下辈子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我看挺好啊，拿着。子丹，你心里的事儿，爸爸都知道。怪我呀，当初我应该下决心阻止你。子丹，离吧，一定得离。爸，不用安慰我了。其实一直以来，我都没有跟杨满生活过，我只不过是自己给自己松了绑。爸，我自由了。可是子丹，你真的就不能留下来帮助爸爸和你哥哥吗？爸，对不起。你
离开这儿，换个环境也好。你想什么时候动身？飞机票已经买好了，过几天办完离婚手续，我就走。爸，公司你准备怎么办？爸，你怎么了？子丹，你说我是个好父亲吗？爸，你怎么这么说？子丹，子丹，向阳，坐吧。爸，我知道您对我很不满意，也许是我做的很多事情让您对我失望，为我伤心了。可是这人生啊，有很多错误是无法弥补的。既然这样，我不想在我自己造成的这个泥潭里边继续的挣扎下去了。这个厂址我看过，位置、交通、基础设施都不错，价钱也便宜，所有的材料都在这儿。下一步怎么做，您决定吧。爸，我走了。向阳，爸，也许我这命中早就注定了，我这一辈子都像以前的20多年一样，是个无所作为的碌碌之才。要不，怎么会为了我的成功，赔进去这么多人的不幸？甚至于我找到一位像您这样的亲生父亲，依然无法摆脱我的宿命。既然如此，这是最好的选择。对你，对我，对子丹，还有向东。这是我为您做的最后一件事。新建工厂的方案是杨满从子丹的提包里找出来交给我。本来我想用这件事来证明一下我的能力，希望能够得到你们的承认。向阳，向阳，从今天开始，这个公司的总经理就是你。爸，什么都不要说了。为了这个决定，3年了。我每天都在说服自己，可是我失败了，因为我无法从感情上接受你对你有养育之恩的人所做的一切，我更不能接受你对像手心手背和你一起长大的向东所做的伤害，孩子。可是我没有想到，最终说服我做出这个决定的不是别人，恰恰是向东，还有你的养父。这是
为什么？是啊，为什么？这可能就是你所说的那个所谓的宿命。你好好想想吧。你如果能想明白了，你就可能找到自己真正的归宿。如果你想不明白，就是富可敌国，那在情感上，你永远只会是一个流浪的弃儿啊！别动啊，叔叔给你开门啊！哎，下来喽！哎呦，现在哟，还带跟屁虫过来呀？嘿，这小跟屁虫，哎呦，想姑姑吗？燕儿说了，燕儿是叔叔委任的全能大跟班，是不是？叔叔才是跟班呢。来跟姑听我啊！哎，小娜，怎么了？没怎么样，我挺好的。没事。喝饮料吧。姑姑，你怎么哭了？别动啊，叔叔给你开门啊！哎，下来喽！哎呦，姑姑，现在哟，还带跟屁虫过来呀？嘿，这小跟屁虫，哎呦，想姑姑吗？燕儿说了，燕儿是叔叔委任的全能大跟班，是不是？叔叔才是跟班呢。来跟姑听我啊！哎，小娜，怎么了？没怎么样，我挺好的。没事。挺好呀，拿，喝饮料吧。姑姑，你怎么哭了？姑姑哪哭了？瞎说，去玩去吧。行，就这么着，有事给我打电话啊。哎，二哥，有事儿啊？说。算了，没事儿，你忙你的吧。开车的时候小心点儿。为什么哭？因为郎健？没有，哪哭了？谁说我哭了？姑姑就是哭了。燕儿，不许瞎说。你二哥可是火眼金睛啊，什么看不出来啊？干嘛，二哥？别瞎猜了，你忙你的吧，我挺好的，真的。再说，天底下两条腿的蛤蟆没有，两条腿的人倒有的是，是不是？
干嘛非看上他呀？再说，咱们还是仇人呢，对吧？是，话是这么说，天底下两条腿人是不少，可是郎健不管是好是坏，天底下就他一个。妮儿，你带着吧啊。妮儿。哟，怎么茬？是专门在这等我呀，还是路过呀？我等你啊。等我？打车呀？不是，我想请你吃顿饭，不知道你赏不赏这面子？行啊，就算给你接风洗尘了。别，我怕折寿，还是我请你吧。行。是开你车去啊，还是坐我车走啊？就你的吧。我可打表。没问题。行，还真干什么像什么，像个拉活的样。千万别跟我客气啊，简直走，师傅，千万别给我兜圈子，这地界我熟。这回全指着你了啊！小意思，谢谢啊！来，喝酒。哎，杨哥，吴氏公司的汇票到了，是吗？刚到。哎，这个说好了，这个给你的，说好了，啊。不会蒙我吧？我蒙你干嘛呀？啊？这个你也拿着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找你，不许你回来，知道吗？行，还是您道先。小子，你可别蒙我啊！我告诉你，你要是黑了我，留神你老婆孩子，知道吗？我哪可跟您过招啊？您看您这把玩的。把那傻舅哥往这乡下野地里一拉，几百万到手了。你嚷嚷什么呀你？啊？哎，这地界，我好长时间没来了，坐哪儿？我来。喝啥？酒啊，肯定是。可乐呢？啊，我来杯橙汁。哎，我说你这就没有诚意了吧？怎么叫没诚意啊？我一会儿还得拉活呢，不能喝酒。这饮料带酒，这份心还不成啊？事儿劲儿。欢迎你改邪归正，重新做人。祝贺你成为一名合格的的哥。这几年在里头怎么样？挺舒服吧？这你还不知道？彼此啊！还别说，在里边啊什么都好，可就是没有你跟我这抬杠，心里倒觉得挺憋得慌。怎么个意思？这出来之后，咱俩接着抬？别介，我可没那意思。我算看出来了，没多大好处，顶多就是一个两败俱伤、鱼死网破，图什么地？那你说咱俩干嘛？除了掐，咱就不能干点别的？干别的？举个例子。比方说，咱俩当个哥们儿什么的。得，英雄惜英雄，心照不宣，一笑泯恩仇。我知道你这人啊，脸儿薄心厚，嘴皮子紧。得，甭说了啊，咱喝酒来。可是有个事儿，咱俩可还没了呢。怎么着？你非要跟我把这疙瘩往死扣里系？你要是这么说也行，反正就是这么一回事儿。成，那我奉陪到底。奉陪到底，这可是你说的。
对，你不都听见了吗？好。哎，你进监狱那天，我妹妹当着咱俩说的话，你可没忘。你这黑不搭白不搭的啊，3年了，让我妹妹在半道上等你，天天为你偷偷流眼泪。哎，打住！你先等等，我怎么听这话有点串行了？刚才聊了半天都是咱俩的事儿，你怎么把他也扯上了？你可别揣着明白装糊涂啊！你真看出来了。来，真的不喝点酒？你就凑合着啊！快走！来结账，快走！嘿，哪儿去？狼哥，东哥也在呢。怎么着？听说成了吴敬洲的乘龙快婿了，这儿谈什么大买卖来？您甭拿我开涮，我呀，说话就让人扫地出门了。哟，是吗？又混不下去了？嗨，您别提了，我呀，指不定哪天我还得求您狼哥帮忙呢。得，打住！我呀还想过几年安生日子呢啊！嘿，得，那您忙着，我先走一波。东哥，您坐着，再见。哎，这不是原来你那个什么跟班的吗？那个你那哥哥的妹夫，你怎么不理啊？我理他干嘛呀？跟烟晚在一块那人，我怎么瞧着那么眼熟啊？哦，我在监狱里见过他。有什么？哎，不会跟杨满一样吧？对，诈骗。够巧的啊！这俩骗子，咱俩一人认识一个。什么意思？你说这俩骗子在一块儿，他们能干什么呀？骗人呗。哎，你还真别忘了提醒你那哥哥一声，不是我小瞧他，傻牛的。哎，对了，你们还有那份情分吗？什么呀？还有什么呀？兄弟情分。废话，跟你都有，跟他干嘛没有？喂，子丹，走？对呀，明天一早的飞机。你怎么？很吃惊是吧？向东，你还记得我刚来的时候吗？那时候我很年轻，总觉得只要是自己喜欢的和爱的，哪怕隐隐约约的知道它只是一个幻影，一种想象，要拼命的争取。那种感觉啊，酷极了。我甚至以为这个城市就是我一生中最幸福的归宿。可是，现在一切都没有。那你的事业怎么办？你走了，公司呢？事业，向东，我是因为事业才到这儿的。对不起。算了，我是跟你告别的，又不是来听你忏悔的。子丹，你好好保重。你是个好姑娘，我相信你会更加幸福的。是吗 ？OK， 我收到了。那你呢？我？是啊，不是说美萍回来了吗？
你能向我跟美萍转达一句忠告吗？人的一生很长，但是得到真正的幸福的机会只有一次，应该抓住的，拼了命也不要放手。谢谢。子丹，不想上去坐坐？不了。看来你是真的发过誓了，这辈子再也不想上去了。那好吧，就在这儿，再见吧。明天我送你去飞机场吧。不用了，我和我爸爸一起去。再见。子丹，有什么事儿吗？你我怎么了？别恨我。我恨你？我恨过你吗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不管你的意思是什么，我只在乎自己的感受，自己心甘情愿的事儿。我从来没想过结果会是什么，能够享受这个过程，对于我来说，觉得已经酷毙了。只不过，说不定什么时候想起来的时候，心里觉得有点遗憾，有点酸酸的。嗨，谁叫我这只狐狸没有吃葡萄的命呢？我为什么要恨你？子丹，我其实……好了，不说了。向东，临走前，我最后有一个小小的愿望，你能满足我吗？你说。你能……嗨，算了，这个愿望太酷了，你不会答应我的。不，子丹，你说的我都会答应的。你能吻我一下吗？嗨，你看，从刚跟你认识起，我就老跟你出难题，都快要走了，我还……算了，向东，多保重。等一下。哦，是你啊？怎么，你今天来送我啊？我闯大祸了。假的，全是假的。我和杨美去看那片地啊，根本就是一片农田。
不是什么开发区，我被骗了，杨满也被骗了，几百万的汇票已经打过去了，你说怎么办呢？那家公司的人呢？跑了，我刚去过，全跑了。早就跟你说过，不要相信杨满。杨满为了钱，他……算了，我给他打电话。哎，你别打了，关机了。那你弄着他干嘛？报警啊！爸去了。喂，谁呀？喂，杨满，是我啊，丹丹啊。找我啊？我想走以前跟你见见面，毕竟一日夫妻百日恩嘛。哦，跟我告别呀？我一会儿就到，你等我啊。喂，我报警。睡着了，跟你哥小时候一样。哎，爸，怎么把聂儿给接回来了？李荣建刚开业，可能他忙吧。哦。哎，想不到啊，天上掉下来个大孙女。自从你们长大以后，咱们家好多年没有孩子嬉戏了。想当年你哥还有向娜，一天到晚哭哭笑笑、打打闹闹的，当时觉得有点烦。现在想起来，人这一辈子最快乐的时候，还不就那个时候吗？爸，你又想我哥了？孩子们终归是要长大成人，远走高飞的。好在我身边还有你们。这不，念儿又接上了。只是不管怎么说，向阳小时候还是有我们这对父母的。可是念儿，哎，向东，啊，你怎么了？没怎么，我可能美萍来了。向东，你干什么来了？我闯大祸了。向阳，进来吧。你说什么？你想办法，一定要把杨满找到。找了1个晚上都没找到。刚才子丹说他能找到，让我赶紧去。子丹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让子丹去找杨满去？那现在子丹在哪儿呢？不知道。你可真行啊你！我告诉你啊，今天晚上子丹有什么差错的话，我饶得了你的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哎，北平，哎，你干什么去啊？我去找子丹去。那咱们一块儿去吧。行，我来开车，来。哎。杨满，你到哪去？你臭婊子，你出卖我！啊，杨满！啊，杨满，杨满，你出来！杨满，杨满，别走！你说子丹他不会出事儿吧？杨满，你跑不了的，杨满！杨满，你跑不了的，杨满！
求你了，子弹！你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，子弹！你说话呀！刚才还好好的，子弹，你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，子弹！你说话呀！你刚才还和我在一起，你说要跟我一起报复你告诉我，你要离开这个我让你伤心一辈子的地方。我为什么跟你说你别恨我？因为我他妈心里自己我恨我自己。我恨你，我欠了你一辈子都还不清的债，我欠你的。我怕你带着恨去过以后的日子。我心里知道，一个人心里有恨是永远不会快乐。你是个好女孩，你醒醒，子弹，你醒醒！如果你能醒过来，你对我说你不恨我，我愿拿命去还，真的，我心甘情愿。老天，你让子弹醒过来！向东，子弹怎么样了？向东，是我错了。那你跟我说子弹怎么样了？向东，医生，他怎么样？从目前的情形来看，生命危险的可能性基本上可以排除了。但是，您说吧，医生。他可能再也醒不了了。爸，您别急，那可能是搞错了啊。不可能啊！蛋蛋，金超，金超，金超，你也要保重。蛋蛋，你醒醒，你醒醒啊，蛋蛋！真的是你？你很吃惊吗？我不是。妈妈，你的孩子几岁了？怎么怕叔叔啊？告诉叔叔，你爸爸呢？我爸爸他死了。梅萍，真的？对，在小鸟还没有出生的时候，他已经死了。真没想到会这样。当年的事儿，嗨，如果咱们真的在一起，就凭我这几年的状况，我给不了你幸福。刚才想必你也看到了。你说的非常对，这一点我坚信。那，你以后准备怎么办？你很关心这些吗？小念儿虽然没有父亲，但是他有更多
比真正的亲人还要爱他的人，所以我们过得很幸福。哎，梅萍，啊，对不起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你有困难，我能帮你。你帮我啊？谢谢你，你还是帮好你自己吧。我们已经在全市范围内下达了通缉令。根据这几天的情况看，杨满逃出本市的可能性不大，请相信我们，一定把他缉拿归案。谢谢你们。那好吧，让吴先生先休息，有什么情况尽快跟我们联系。给你们添麻烦了。再见。好，再见。再见，再见。好。慢点。妈妈，你早点回来。夏娜，晚上你多费心了。嗨，有什么好费心的？要不美萍姐，我替你去吧。不用。现在我能为子丹跟向东做点什么的话，我心里就能好受一些。虽然子丹他现在，不过他总有一天会知道的。小念，晚上要听姑姑话啊。OK。妈妈早点回来。好。美萍，开车小心啊。跟妈妈说再见。妈妈再见。拜拜。走了。走。子丹，我特意给你买的鲜花。卖花的小姑娘说，这种花的香味有一种魔力。等明天早上你一醒来，一闻到香味儿，一整天都会开开心心的。今天你都干什么了？一个人躺在这儿，是不是闷得慌？等我把杨满这个混蛋找到之后，我天天陪你聊天，给你讲笑话。我知道是我以前不好，跟你在一块儿，我总是绷着个脸，装得像个大头蒜似的，是吧？听别人说，老是跟你这么聊天，总晚有一天你会醒过来的。以后我天天跟你说，不停地说。我知道，你能听得见，心里边什么都明白，是不是？你儿子这么小，晚上离得开你吗？没关系的，你听我的，晚上由我来陪子丹。你看你白天要四处找杨满，
晚上又睡不好觉，都好几天了。你看你脸色。你放心吧，你的心意我领了。其实你才是……哎，向东，就算我求你，好吗？谢谢你，我听你的。别这么说，快回去吧。怎么？还有什么事儿？你多陪子弹说说话。其实，他特别想跟你当好朋友。向东，哎，向东，干嘛？我想跟你谈谈。谈谈？我跟你没有什么可谈的。向东，我知道，我不配跟你谈什么。我对不起你，也对不起咱们全家。我这次来只是想让你知道，我告诉你，我什么都不想知道。向东，你冷静点。我知道，子丹的事儿你很难过，我也很难过。我不仅难过，她是我亲妹妹，是我把我亲妹妹给害了。我告诉你，别在我面前提子丹。向东，对不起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想问问关于美萍的事。我没想到我还能见到她，这么多年了，她什么时候回来？过得怎么样？哦，我听说黄老板死了，怎么回事？你还想知道什么？小东，你别误会，当年确实是我伤害了他，他恨我应该，把我恨透了都应该。我不奢望得到他的谅解，更不奢望。子丹的事对我真的很大，她是我亲妹妹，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在心里怨恨她，怨恨她独占了所谓属于我的权利。我甚至以为她是为了你才……向东，你能理解吗？我现在不知道还能不能有机会来弥补我心灵上的缺憾。你闭嘴！你别咒她。向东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，对于美萍，我不知道有没有机会来弥补对她的伤害。何况她还带个孩子。弥补？你怎么弥补？只要她提出来，只要我能做得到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没有什么可跟你谈的。说实话，以前我恨过你，我怨过你，为了你对我、对爸、对向娜、对美萍和。可是现在呢，对你这么一个为了自己利益的人，连失散多年的亲妹妹都敢害的人，我连恨的兴趣都没有了，你知道吗？向东，你听我解释，我没想到杨满会对于子丹……我不管你知道还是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是你这个亲哥哥，还有那个混蛋杨满，把子丹害到今天这种地步。我现在什么都不想跟你说，我只想看一看，到最后害子丹的人会是一种什么下场。向东，你不能原谅我。原谅你？好啊，你到医院问问他，你问问子丹，就凭你干的那些事，他能原谅你吗？对了，我忘了，他现在不能说话了，他只能躺在床上，他只会喘气，他什么都不知道，他不知道爱，不知道恨，不知道疼，他就是一个植物人。你知道什么叫植物人吗？我告诉你，植物人就像草一样的人。我跟他说话，他不知道；我抚摸他，他不知道；就连他心里想什么，我也不知道。向东，别往下说了。你听不下去了是吗？我告诉你，
把这个欢蹦乱跳的子丹害到今天这种地步，不是别人，就是你。爸，刚才我听你在门外跟谁？没有，你听错了。叔叔呀，哎呦，叔叔抱抱。哎呀，叔叔啊，我今天要跟姑姑睡了。是吗？哎呦，姑姑唱歌可好听了。给我扎针是吧？等妮儿以后听烦了呀，我就让你给她翻跟头。来，走啦，跟姑姑吃饭喽！我们拿筷子吃饭去喽。向总啊，子丹今天怎么样？还能怎么样？向总，你自己也要注意身体。子丹的伤不是几天几个月，甚至几年能好的。你老这样，您别说了，不管多长时间，我都等着，直到他醒过来为止。乖，哟，又换新衣服啦？是不是姑姑送的？是。这个厚脸皮。行，小念，拿衣服去玩去吧。拿。谢谢姑姑。小娜，以后别再送她衣服了，你自己留着卖嘛。嗨，我呀，恨不得把扔进衣服堆里，可劲儿的穿。谢谢你啊！谢什么谢？我是他姑姑。行了，小念呀，我已经送过来了，我的使命啊也完成了。夏娜，向东自己心情不太好，你有空的话，多去陪陪他啊。嗨，我那二哥呀，天天就忙着找杨满，真不知道他要这样到什么时候。子丹，爸，我去过公安局了，他们说正在通缉杨满，一定会。就是找到了，又能怎么样？子丹他还能醒过来，还能像以前一样又说又笑，还能再叫我一声爸爸。都是我的错，我一定。你别说了，我已经和律师交代好了，把这个公司转到你的名下，我是你的生身之父。20多年来，我没尽到父亲的责任，这就算是对你的补偿。爸，是我对不起你们所有人，应该我给你们补偿。你现在说这个还有必要吗？爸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一定。你别说了，我也曾经相信过你，可你又是怎么做的？是向东说服了我，让我把本该属于他的一切都交给了你。可是你，现在
我没有更多的希望了，我就希望丹丹有一天早上忽然醒过来，再叫我一声爸爸。这是我后半生中唯一的希望，也是我生活中最重要的事情。除此之外，其他的一切对我来说都毫无意义。丹丹，这是我后半生中唯一的希望，也是我生活中最重要的事情。除此之外，其他的一切对我来说都毫无意义。丹丹，丹丹，他是为了爱情来到这里，现在却躺在这里，感觉不到痛苦，感觉不到绝望。也许这样他能好过一点。可是我呢？我在这里找到了我失散多年的儿子，可我万万没有想到啊！向阳，你好自为之吧。我们的父子缘分，也许应该结束了。喂，喂，天哪，谁的电话？不知道，没人说话。你拿好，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就打电话给我。好好，谢谢啊。谢谢，慢走，你慢走。这件衣服多少钱啊？那件不卖。哟，怎么这服务态度？对你是算客气的，我这忙着呢。你要是不买衣服，就请便吧。我还真不是来买衣服，我是……
那就别跟这儿添乱了。我这小本经营可没有闲工夫陪你斗嘴皮子。斗嘴皮子，我能斗得过你？你到底买不买啊？不买出去，讨厌。向娜，我知道，我讨厌，我改还不行吗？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向娜，放开我！让我再抱一会儿，即使警察把我抓进去也值。放开我！向娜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真是给你赔礼了，我真是来请你原谅我。妹妹，我走了。向阳。爸。哎。吴总。啊，向东，你来了。您回去休息吧，我在这儿看着子弹。不要紧，我现在除了陪蛋蛋，也没有其他的事儿了。您说什么？哦，没什么。咱们一块儿陪着他，两个最亲近的人陪着他，他心里一定会很高兴的。您还是保重身体吧。你也一样。最近你太累了，虽然年轻，可也得注意身体。可是只有这样，我这心里边
别说了，别说了，我都知道。哟，你也买画了？这花不是你买的吗？不是啊。不是？那是谁呀？向阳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哦，没有，我就是来看看您和我妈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，爸就知道，总有一天你会回来的。可是您说我还回得来吗？向阳，人这一辈子会犯很多错误，有些错误是可以弥补的，可有些错误也许永远无法弥补，甚至永远得不到别人的谅解。但不管你做了什么，不管到什么时候，这儿都是你的家。爸，您不恨我？我是你爸呀。我知道了。向阳，妈，3年多了，我头一次来看您。我知道您心里怨我，我也知道你不愿意见我这个和您一点血缘关系都没有，却是您全部心血养大成人的儿子。可是妈，我一定得对您说，我也只能对您和我爸说。妈，我错了。你好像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儿了？出事，出太多的事儿了，我承受不起了。向阳，你告诉爸，到底怎么了？啊，对了，你转告向东一声，跟他说别开出租车了，就说我说的，让他回吴氏公司来，我都安排好，那儿就缺他了。好，好，我告诉他。可你告诉爸，为什么？还有，跟香娜说，她服装生意不错，就是规模小，这样下去很难发展。资金上有困难，让她到公司来，毕竟是一家人嘛。向阳，你这是……好，没事，那我走了吧。向阳，向阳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不管你出了什么事儿，刚才爸跟你说的话你忘了吗？这永远是你的家，在自己的家里就是有天大的事儿，在自己的家里边有你爸还有你弟弟妹妹替你分担。不行，你今天回来了，爸就不能让你再走了。怎么了，爸？这么紧张，怕我自杀呀？向阳，爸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自杀，我只是想换个活法，虽然比自杀难多了。哎，向阳，
爸，你多多保重吧。你等等。你来干嘛呀？我来看看。是吗？我说你可真行啊！你当赵向阳的时候，让向东替你蹲了5年的牢，你现在成了吴向阳了，又让自己亲生的妹妹生死两难，下边呢，又打算拿谁开练？拿我自己。哎，向南，快拿着你大哥！爸，他怎么了？向阳，向阳！宝贝儿，出来吧。喂，哎呦，小心点啊！来，乖。美萍，我等你半天了。怎么会呢，爸？是啊，我总觉得是不是会出什么问题了？赵叔，您刚才说向阳想让向东回吴氏公司去？是啊，他说他已经安排好了，就等向东回去了。赵叔，我觉得您还是赶紧找他爸。这几年，向阳一直怀疑向东和吴子丹打他公司的主意，要不他也不会轻易就上了杨满的当。就是啊，爸。我去找他。哎，爸，怎么了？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你别多问了，只不过是我一点心意。谢谢你，你还是拿回去自己用吧。美萍，你还记得当年那间小发廊吗？那个时候，我总是想，有朝一日能够成功，能有很多很多的钱，让你过上每个女人都羡慕的生活。可是没想到，我能够成功所必须付出的代价，竟然是你。所以美萍，对不起，我今天来没有别的意思，只是想兑现当年我住口！心意，3年前你为了钱出卖了你自己的心意，现在你还想用钱把你的心意买回去吗？不，美萍，你别误会，这不是误会，我已经跟你说过了，你还是为你自己多想想吧，请吧。美萍，我知道，我现在不论说什么、做什么，都得不到你的谅解，不能弥补我给你造成的伤害，甚至于我用的这种方式，对于你来讲，都是一种侮辱。可我现在能做的，只有这个，算是你帮我。让我的良心得到一种解脱吧。向东，以后的事儿你多费心吧，啊，我走了。哎，他什么意思？
你别找我了，我是……你说什么？这怎么回事？怎么您不知道啊？吴总现在已经不是这个公司董事长了，他把所有的股权都转给了赵总，他以后不再来了。先生，您到底去哪儿啊？哪儿那么多废话呀？你就往前开吧你。后面这公司有规定，这晚上出城得登记。登什么记啊？你就往前开吧。靠边，就停这儿。就这样。玩点。杨满，我终于找到你了吧？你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你先问问子丹答应不答应？让开！你让我过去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这子弹可不长眼睛。你别自作聪明了，我告诉你，杨满。今天这一步你算走到头了，恶有恶报，这一劫谁也躲不过去。你开枪啊！我就是枪毙你100回，你也抵不过对子丹犯下的罪。我跟子丹发过誓，我一定会让你进监狱的，否则他睡觉都不会睡安稳。把枪放下，我数3个数啊，1、2，有本事你就往这儿拿，开枪啊！3。向阳，我报警了。运州，没事吧，向东？我没事。他就是这么对子丹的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这结果挺好。说什么呢？没想到在我走之前，你替我完成了一桩对于子丹的心愿。虽然我知道这对于子丹，我欠的还是太多。不过我心里总算舒服点。你干什么呀，哥？你甭管，我去干我该干的事，去干那些能让我良心安静一点的事。也许以后我能踏踏实实睡个觉。哥。叫我哥，向东，你对我好，我知道。
可我当不起。你说的对，我不配。你说什么？脱离父子关系？是向阳？你别再说了。这件事儿，我犹豫了整整3年。我没有想到，向阳他竟敢。现在子弹成了这样，他才20多岁啊，正是该有苦有笑、有苦有甜的好时候。可他怎么会？百川啊，你别再劝我，我现在心里只有子弹。我盼着他有一天能够醒过来，还和以前一个样。其他的对我来说已经无所谓了。锦州，你怎么能这样？是啊，现在连我自己都说不清自己，连你自己都说不清楚。难道你以为你说一句脱离父子关系，你的儿子将来就能在你的生活中永远消失吗？难道你以为你这样离开，你过去的生活就能从此一刀两断吗？难道你以为你仅仅失去的是一个儿子吗？百川，好吧，既然这样，我也就不再瞒你了。你不光有一个儿子，你还有一个孙女儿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锦州，你还有一个亲孙女儿，她叫念儿。百川，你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喂，向东？什么？爸，向东，香娜，本来想当面对你们说这些话，现在都写在这封信上。虽然这对于我来说需要鼓起12万分的勇气，才敢于直面我留在你们大家心头上的伤口，可说出来之后，我才惊奇地发现，心里从来没有过的轻松和开阔。所以，这里我只想告诉你，我要去投案自首。不必为我担心，虽然法律的惩罚是无情的，但它却能唤起我内心麻木了多年的感情。不管为此我将付出多大的代价，为了在此生能够真正的享受和体验到我的亲人给予我的爱，我心甘情愿。我盼望我的妹妹子丹早一天醒来。向东，什么都别说了，
还是先去找他吧。哥，儿子。向阳，向阳，孩子，哥，向阳，向阳，哥，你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不是说过了，爸，那年我失手打死了郎辉，我怕极了，我想逃避，想过自杀，想想可笑。我连自杀的勇气都没有，这一刀下去，只破了一点皮。向东替我顶了罪，我以为我真的逃开了，慢慢的，一切都会过去。后来我才发现，事实根本不是那么回事。有些事，我难道不知道做错了？可我是不由自主，我都快30的人了，我不想这么过一辈子。人这一生有好多关，如果绕着走，肯定走弯路。您看，我这不是绕了10多年的弯，绕不下去了，还得绕回来。可是我不知道，我还能不能绕得回来。向阳，别这么说，别这么说，啊！你要这么想，只要你能这么想，你就能回来。我跟你妈都盼着你回来啊！爸，向东，事到今天，我这个当哥们，虽然我早就不配了。可是我还得说，我这个当哥的，打心眼里边感谢老天爷给我你这么个弟弟。你对我好，我还不起，搁在心里边。我走以后，家里的人，我是说2家人，你多费心，还有美萍母子。虽然我知道。这2副担子你从来就没放下过。公司那儿我已经跟爸，我是说咱爸说过了，你还得回去，那少了你不行。不，哥，怎么了？你跟我见外啊？不认我这个哥吗？我认这个哥。你放心吧，我等着你。爸，我去医院看过子弹了。向东让我问问，这个被我害成了这样的亲妹妹，能不能原谅我？虽然我知道，即使她原谅了我，老天爷也饶不了我。可是我顾不了这么多，只要子弹能够醒过来，只要她能够原谅我，即使天谴雷劈，那是我自作自受，我心甘情愿的接受。我就怕他永远的带着我的恨，永远不再理我。爸，我走以后，向东来管公司，公司一定会像以前一样兴旺。您失去了我这个亲儿子，就把他当成……向阳，爸爸不会失去你，不会失去你的。你和向东
永远都是我的儿子，都是你百川爸爸的儿子。向阳，你的心情，爸全明白了。你去吧，我们这两位爸爸，你的弟弟、妹妹，还有美萍和念儿，都会等你回来的。美萍和念儿，爸，您说什么呀？哥，向阳，对不起，我一直没有告诉你，小念就是你的女儿。小念，你不是经常问妈妈，爸爸为什么不到幼儿园来接你吗？他就是你爸爸。念儿，念儿，你是我女儿，爸爸对不起你，更对不起你妈妈。可是爸爸不知道啊。念儿，你能原谅爸爸吗？你要是能原谅我，叫我一声爸爸。念儿，叫爸爸。念儿，听叔叔话，快叫爸爸。别难为孩子，我现在哪有资格听啊？念儿，你都4岁了，再见到你的时候，你可能已经是个大姑娘了。爸爸今天就要走，没法去幼儿园接你，这是我一辈子的遗憾。我保证，以后我一定加倍的补偿你和你妈妈。啊！哥，你多保重，我会常常看你的，我们永远都不分开。好，我等着。我也等着，等着你出来。哥，前30年，不管你这个哥当的怎么样，可你毕竟是我哥。我这心里边把你当成一奶同胞的亲哥哥，你相信吗？我信，从今天起，我信你一辈子，向东。有句话我得跟你说，前30年，我给你当了一回哥，没当好，请你原谅我。你等着我，后30年，等我出来，咱俩好好做兄弟。好，我等着。
等你出来的时候，还像小时候一样，给我当哥。我们是兄弟，手心手背，分不开，永远也分不开。我走了。哥，子弹，那天你真应该在场。你要是在的话，你会和我一样高兴的，因为向阳还是咱们的哥哥，他的良心已经醒过来了，他还有着那份手心手背的情谊。你还记得你跟我说的那句话吗？人生幸福的真正机会可能只有一次，应该抓住的，拼了命也要抓住的。我想好了，只要你醒过来，哪怕你只能听到呢，子弹，这个机会我不会再放手了，我会紧紧地抓住它，和你一起永远地抓住它。我知道你喜欢玫瑰花，我给你买了99朵，天长地久。每天早晨我醒来一看见太阳的时候，我就想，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我的子弹肯定会醒过来的。子弹，答应我，醒过来好吗？子弹，我爱你。前方路遥遥，无边烦忧。